Hello everyone, Hoyle here. So finally I get to invite Fischl back, so this is the free Fischl. For anyone who didn't have her, we have a free version, so that's great. I've managed to buy her from the shop, though I still have a load of chests that I have not opened yet.你们看那个人，是不是第一天我们见到的那个？都疯了，都滚吧！我们永远不会醒来，但我是对的，我的宝贝，无敌。宝贝？他的什么宝贝？ 创造奇迹的机械，绝非……看来，宝贝就是指那台装置了吧？烂醉如泥！哼！哦，这扑面的酒气，小姐，请容我用翅膀为您扇风。太好了，也给我扇扇。当然。各位，我在附近看过了，没有其他人在。 很奇怪，不是吗？愚人众是一个组织，这里却只剩这位。而上一次来，我们甚至连这位也没找到，甚至就连上一次那位胖胖的先生也不见了。我猜，他们躲在其他地方。至于原因，恐怕就要问眼前这位了。可是他醉得像头死猪一样，我们是不是还要等他？降下惩戒的圣权。 小姐的意思是，拿水浇他。听起来不错，我们试试。Oh, did it. 呀，他睁眼了。喂，你是愚人众吧？能不能告诉我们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那台装置究竟有什么用？愚人众。 愚人众，愚昧无知的高层，你后悔了吧？否定我的研究，逼我来到无人岛做实验，宝贝，宝贝，<笑>怎么还哭了？感觉他也受过很多委屈。 蔑视我和我的宝贝发明，你们不懂得未来的胜算，唯有我的发明能让大家征服世界。<笑>傻子，傻子！<笑>不要打我！ 我不上实验室了，对不起，不是故意。不行啊，这个人疯疯癫癫的，根本没法交流。第一天我们见到他的时候，他还不是这样。看来是在后几天受到了进一步影响，最终也陷入疯狂。我的手稿，手稿。 只有这个能救。手稿在哪里？别凶我，别凶我！菲希尔，你别凶他呀！哼，那换我来。亲爱的先生，看着我，告诉我，你把手稿藏在哪里了？ 好可怕！不要逼我写报告，走开！不会吧？他完全沉浸在想象中。我来吧。失礼了。我屁股痛痛。
脑子好像动起来了，不是浆糊了。能告诉我你把手稿放在哪里了吗？手稿在那边的石缝里。说了，太好了，不然我就要对着他的耳朵来一曲摇滚了。万叶似乎犹豫了很久才对他加以制裁呢，真是心地善良。各位，先把手稿找出来吧，就在附近的石头缝里。恭喜诸位，已寻得解决问题的关键。我看看，果然，这组名为“质感拟态”的装置能对人脑产生影响。制造者就是前面那个研究员，他名叫佩尔西科夫。从手稿来看，愚人众上层并不支持佩尔西科夫的研究，甚至认为他走了弯路。但佩尔西科夫非常坚持要将已成型的装置投入实战，为此他托关系调用人手，将整组装置拆分为多个部件运到无人岛上。真亏他们能找到这座岛啊，果然不能小看预言中的情报网呢。佩尔西科夫一意孤行在这里展开实验，参与实验的成员大都是愚人众下层士兵，他们签署过风险知情书，看来他们真的认为这组装置能为愚人众带去收益。装置的原理是什么？那恐怕就是顶级机密了，手稿中并未详写，但佩尔西科夫提到这组装置是仿照某位神明的全能制作而成，意思是有一位神明的全能和这些幻梦有关，而且愚人众还进行过了相关研究。对，否则他们无法模仿神明的全能。总而言之，佩尔西科夫的实验过程并不顺利，装置启动后没几天就出现了故障，他们试图维修，没想到毫无技术的愚人众士兵直接把装置搞得一团糟，连最最重要的晶核都被弹飞出去，不知掉到了哪个角落。可见维修是一项多么重要的工作，请各位量力而为。虽说佩尔西科夫是个科学疯子，却也不想看着自己的部下遭遇不测，再说如果不解决问题，他自己也会发疯。情急之下，佩尔西科夫孤身一人外出寻找金河，可他是个体弱多病的研究员，根本没那个本事，只得放弃。跟着佩尔西科夫竭尽全力找回那些因疯狂而走散的士兵，把他们带到隐蔽的山洞里。登岛那天我们遇到的应该就是这个阶段的他们。佩尔西科夫带着一个身材健壮的愚人众士兵。对，佩尔西科夫花了很大力气将士兵们都聚集到洞穴中，开始想办法唤醒他们。他使用音乐诗歌，但都没什么用。我记得我们来过这里一次，那天谁都不在。这么看，佩尔西科夫就是在那天把所有人召集到了山洞里。最后几页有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好消息是，佩尔西科夫从疯狂的士兵口中问到零零散散的信息，拼凑出了金河的所在地。而坏消息是，佩尔西科夫没能唤醒他们，随后他自己也受到影响，陷入了疯狂。如此看来，这份差事又落到了我与家臣们头上。手稿里有张地图，这上面标明的应该就是金河所在地了。Okay, the camp, one of the sunken ship areas, and also nearby on the island over there. Okay. So
So, are those steps of some sort? 没其他办法了，我们加油找回那些金盒吧。See what he's got to say for himself. Thing is, I don't know if there's any chests on this island. I've never actually really checked. I've checked the other one, but I've not checked this one. I really should get Manel and Ayaka on my team, just for the sake of walking the walls. It's so annoying to have that one or something. Exactly which way to turn this mechanism. So according to this, rotate left, then rotate right, then rotate right. Left, right, right. Okay, so I read it wrong. Hmm, 想接着听下去的话，送我一个苹果吧。This one's in the base, so I'm not sure. It's a good turn, which is not going to be good for him. How many of these ones are in the turn? Quite a few of them, so. Right, right, left.动身吧，旅行者，义师的诗篇还在等着我们呢。
Yeah, so you having to open this every single time is a bit annoying. It's actually quite amazing. This summer quest is actually quite packed compared to the last one. I mean, not only do we have the beginning part where we are introduced to the island and we have to meet up with Xinya and Benti, Kazuha, Mona, Fischl in Mondstadt, we also have the beginning part where we enjoy the island a bit in the beginning. Then we also have the other part, which is basically the introducing the Tui into the actual equation, and then doing the separate islands for each four individuals, which each one has three parts to their story. Then the island has these little mini quests as well, like we had a Tanuki on Kazuha's island, we had the music for Xinya, and then we finally had Fischl, which had her own story, and then we had an entire play as well. I couldn't believe we had an entire play to watch. That was quite a lot. Thank you.
进去了。莫娜，这样就行了吗？应该是吧，反正手稿是这么写的。稍等片刻吧，希望他能恢复正常。在我们的营地里，喂，你们是什么人？等等，你看那台装置，修好了？可是埃尔西科夫先生还躺在那边的地上啊！这台装置是我们修好的哦，你们应该谢谢我们。要不是被这些事打扰，我们本来可以度过一个完美无缺的假期。哼。还不快过来向本皇女和诸位家臣致歉。啊，不不不，我先走了。喂，别丢下我，埃尔西科夫先生还在那里，快回来救他呀。那两个人看起来很清醒，看来修复成功了。太好了，那我们别待在这里了，我想回自己的营地继续度假。但我现在觉得那里也是属于我们几个的营地了，就像临时的家一样，嘿嘿。那里或许该被称为幽夜净土，即都督王国大使馆。哎，不要了，好难念，我还是喜欢用记得住的名字。走吧走吧，我们快点。 OK, that's great. Now soon this is where I can start to do the two-y things that I need to do.Now, how do I get inside to meet this Hydra man? This is an issue. How do I undo this? Looking around, I can't seem to see any kind of musical instrument.I thought I could talk to her by now, but no, I don't know. Fei, be 跑快吧。哇，回到家里大吃一顿，又在躺椅上躺了半天，总算是放松下来啦。幽夜净土的招待，汝还满意吗？还喜欢。喜欢就好。小姐请诸位家臣过来，不仅想让各位见证我等圣国的降临，更是想让各位放松身心，欢度夏日。真好啊，我好喜欢这里，这次真是来对了。这里应该成为永远的乐土。小姐的意思是希望以后还能与你们一同外出游玩。一定，等你们有时间也可以来璃月找我，我带你们四处转转。啊，对，璃月最好吃的饭店是我朋友家经营的，你们肯定喜欢。要是想听戏，也可以去找云锦，她人很好，又喜欢结交有趣的朋友，你们或许会在戏剧话题上很合得来。哦，秦燕青极力推荐，我确实开始感兴趣了呢。旅行者，我有个想法。道奇有种小吃叫做烤井瓜，配着鱼肉，风味也不错。今晚不如我们也试着把水果和海鲜一起烤，如何？是在到期吃的吗？那太好了，我也打算像你一样，四处游历，广交好友。承你吉言。你们在这儿啊？我发现一个问题，虽然我们已经修复装置，但你看。那些小岛上的幻境并未消失，我也察觉到了。
考虑到幻境诞生需要时间，消失可能也需要。嗯，也是一种可能。说起来，我的水占盘倒是完全恢复正常，可以用了。刚才占卜的结果也没有太大异常，只是占卜结果中有些看不懂的东西，似乎有某种力量围绕在我们身侧，注视着我们。是装置造成的吗？还是佩尔西科夫？抱歉，我也不清楚，只能确定这股力量目前不具有攻击性，应该是对我们没什么恶意。嗯，虽说接下来没有干扰，可以尽情享受假日了，但离开海岛之前，我们还是要多加小心。我也会每日占卜的。我答应过费希尔会担任守卫一职，我也可以帮忙。好，拜托了。唉，谁让他们那么无忧无虑呀？这次的事我多操心就是了。哦，来了。我明白了，是要联络麦唱的对吧？哎呀哎呀，你们终于联系我了，还以为你们玩得太高兴，把我彻底忘掉了呢。不是啦，麦唱的，我们遇到了很奇怪的事哦。奇怪的装置，甚至能模仿神的能力。愚人众还有这种计划吗？真是异想天开啊。听你的口气，是不知道这事了。我只是个酒馆卖唱的吟游诗人而已，怎么可能知道这些？这家伙又开始了。不过撇开这些，旅行者派蒙，这次你们玩得开心吗？开心，吃了好吃的东西，看了很多奇妙的景象，很不错哦。那就好。旅行的意义在于记录心情，只要能给你们留下难忘的体验，这次旅程就有意义。至于那个神秘的声音，虽然不知道是谁，但至少他没有让你们受到任何伤害，还让你们了解了彼此，对吧？从这一点说，他或许带着善意，否则他都能截断爱丽丝女士发明的通讯工具了，一定也可以成功袭击你们。麦唱的说的对。能让你放心些就好，你们就尽情的玩吧。等你回来，别忘了将海岛上的美丽幻境仔细说给我听。我想把这一切美好回忆记录下来，写进诗歌里。每个夏天都会成为一段难忘的乐章。那就等你回来了，假期愉快。既然麦唱的说不要紧，应该就没事了吧？毕竟不管怎么说，麦唱的也是个神呢，我们应该相信他。那我们回去吧，别让大家久等了。刚才菲谢尔还说要去抓螃蟹，我也想去。I guess that closes the story. 解决这次事件的你，是否感到满足快乐？ We have traveler surprise expression.别担心，我不会伤害你。倒不如说，我只是一只偶尔飞经这片海域的小鸟，正从遥远的地方望着你。只是偶然，这里竟然有与我相关的力量。我感到好奇，便降落在海滩上，悄悄窥视岛上的一切。真有趣啊。尽管忙于公务，那些来到海岛的人竟然也会露出真心实意的笑容，而后到的你们更不用说，带来了璀璨的梦境与美丽的意志。你们的幻梦犹如海面上的气泡，剔透而脆弱，越是动人的泡影越让我好奇。我不能出远门，很羡慕你们这些自由自在的人，所以也帮着做了一些小设计，希望你们喜欢。我说了，
我没有目的，只是一只小鸟罢了。留在这里，是为了欣赏你们的喜怒哀乐。你是个特别的人，散发着别样色彩。我实在好奇，才以这种方式与你沟通。不必在意我的名字，或许未来某一天，我们会在别处相见。到那时，你应该会认得我。喂，你在干什么呀？快跟上！Yep, that definitely gives it away. This when they do the cutscenes, I've got to do it. I'm done. Do on the same island. Oh no, they're always there, aren't they? Sold 不少，可以拿去换几瓶好酒了。To know how to do this with two. So let's see if I can find the mission that I have on here somewhere. Forgot this about books.哎呀呀，你们终于来了，我可在这儿等了好一会儿了。不过这艘船有甲板吗？应该算是山板吧。哎呀，没想到我堂堂赤穗百目鬼麾下的大海盗船，有朝一日也会沦落到如此地步呀。原来你还是大海盗船呀。不过赤穗百目鬼那是谁呀？乌鲁本体。怎么，你们居然都不知道赤穗百目鬼之名吗？赤穗百目鬼左卫门，那可是守护着青睐最了不起的大海盗的名字。现在居然也……确实没什么印象呢。对了，大肉丸，你之前让我们来找你是为了什么事啊？突然被这么称呼还有点不习惯。哎呀，其实是这样，你们看，之前我也说了，我是漂流到这里，所以。我原来的身体肯定就在附近，用身体这个词感觉好奇怪。虽然不知道在这里睡了多久，但是我的同伴一定还在等我。我原来是这。是啊，只不过呢，只有我可没办法去。这样，我们来做笔记。宝藏。毕竟我也是海盗船嘛，该说是长久在海，这可是大海盗船的直觉。我们就帮大肉丸吧，大肉丸找到原本的身。嘿嘿。怎么样，能否帮上我这样一个忙呢？好，其实我刚醒来。那我们现在。飞比跑快吧。飞比跑快吧。I remember people like doing memes about it being a bug, but I can't tell if that's the case. Fastest way of being able to.
Pretty sure these are the sunken ship that we found the first time we were in the island. There's so much stuff in this patch. It's amazing. And since I've not been able to do this in my spare time, I have literally just not been able to do this. This is the place where Daro Wan said it was. It's just a ship missing. Daro Wan won't be deceiving us, right? We need to go back. He was in three pieces. One near the sea and one on top of an island somewhere. Oh, where is he? How are you? Have you found any valuable things? Hmm, Daro Wan! There's nothing on the island. Only a broken boat. That's what you found in your treasure. Hmm? 这怎么可能呢？我知道了，一定是因为睡得太久，所以感应也有些失灵了。下一个地方，下一个地方肯定有宝。真的吗？这次肯定能找到，不过西北方向的岛有很多啦，就没有什么个。说起西北方向的岛，比较大的就有两座。传播音乐的花，这么说来，不过也不只有音乐声。应该说乌鸦叫声是从东边，两种声音都有，什么地方会传来两个岛？对啊，你说的对。那不过这么说来，那是当然啦，他和我一起经历了很多冒险，找到了很多宝藏呢。哎呀，以前在海上的时候，要是我也能开口说话就好了，真好呀，有点好了，我们Normally I would listen to anything, unfortunately, I don't have the time. So it's between you two islands, it's over there, which means the best place to teleport to would be over here and then just jump down and then just get on the boat. Let's get on the boat. Sprint to get there. But the boat's all the way up there, so it's not very easy to get to. Oh, there's that thing. 这里就是两个岛中间的地方了。这次一定有宝藏了吧？ He's in three pieces by more equipment, so no treasure just yet.
获不少，可以拿去换几瓶好酒了。该说是意外呢，还是毫不意外呢？这里也什么都没有，也只有半截断船，根本没有什么宝藏嘛。不过大肉丸两次都感应到断船，不会这个就是大肉丸原来的身体吧？传传相吸是什么啦？对了，我们拍下这个船的样子给大肉丸看，让他自己辨认一下是不是他的身体吧。照片拍好了，我们快点下山把照片带给大肉丸看看吧。大肉丸，你们回来了，怎么样，有没有什么好的收获？结果一定不怎么样吧。这次也是只有一截断船，说不定那就是你的身体呢，所以我们就把那个船的照片拍下来给你看看。这是什么？是画吗？没想到你们还有这么精。这个不是画出来的，这个是用留影机拍下来的。是用这样的机器经过什么机关迅速绘制下？大海盗船也没有见过留影机呢。是谁说的类似的东西？我又不话说回来，这那个就是我们找到的断船。这怎么可能呢？你们可能不知道，我可是赤岁蓬板之间呀，先用折锯锯出。但是你连续感应两，可能是因为传传相吸吧。这些，总之，这个不可能是我原来。到时候就能看到我的，等看到你们就知道了。听上去就很厉。那是当然了，没想到连续两次都感应到了别的东西，不管是船还是。你说的年料？派所谓的念料，就是填在船。正是如此。事不过三，事不过。希望真的能。什么呀？这，这次是东南方向的海面，来吧。Remember that we did treasure hunt.根据大肉丸的感应，就在这附近。难道是这块礁石？那块礁石也太小了点吧。不过，我们还是去看看吧。怎么样？有发现什么吗？这次你们总算要折服于本。上面只有一个鸟巢，要说是有什么的话，好像两个鸟蛋。这就是你说的大宝藏吗？派蒙可能有所不知，越是而正当此时。真的是这样吗？哎，好吧，好吧。我感应，我肯定是。这个礁石上也没有什么其他的东西，难道是这两块木板？好像是被用来。是什么？我倒是弄清楚这是哪儿来的木板了。旅行者派蒙，那是我被制造出来以后第一次进入水中的事。那时候船员们因为以船头部入水的角度难以把控，很容易断裂，所以大多数时候都是侧板先入水的。这两块木板，应该说这两块侧板。大肉丸，这里会发现，说不定我早就撞上这里的礁石，变得破破烂烂的了。我醒来时做出的感应，不是什么。说起来，之前还嘲笑那艘的。那还不一定呢，说
说不定，对，是触景生情。这里船的残骸那么多，说不定有很多船在这里搁浅。这个、可是，你们……对了，大肉丸，刚才的回忆里好像提到你名字的事了。怎么样，你有没有想起自己的名字呀？嗯，说来惭愧，我看到……这样啊。不过这样也不错，这样……嘿嘿，毕竟是我起的嘛。嗯，对了，大肉丸，你还有别的想去的地方吗？虽然也还感应到了其他两处，不过那里恐怕也没有什么宝藏。就算没有宝藏，哎呀呀！那现在大肉丸和我们已经……哎，这么说来，虽然大概是没有宝藏，好。嗯，就是这里了，我感应到的地方就在这个附近，不知道这次又能找到什么，就交给二位了。我们就到附近海岸上看看吧。飞比跑快吧。比跑。棒棒站得。聚收并蓄。休养生息。要不要感谢风神的眷顾呀？就是这里了，我感应到的地方就在这个附近，不知道这次又……果然这里也没有什么宝藏呢。我知道的，虽然知道，但是这里倒是放着一把木剑，这把剑就跟小孩子的玩具一样呢。喂，难道是这把木剑？不会是这把木剑吧？什么记忆啊，现在我的头都还有点晕，真是令人心悸啊。那是，我想起来了，那是……哎，那到底是……仅仅是残留的愤恨？不对，那道雷光是从青睐岛传来的，旅行怎么会？青睐岛居然变成了那样，我们正是因为不愿意家乡被幕府统治，就是为了保护青睐岛上的居民。没想到我们不惜与幕府为敌也要守护的青睐岛，最后居然……我就是因为那道雷产生的雷暴，所以我才漂流到了，能够漂到这里。大肉丸，可是为什么这里会有这把木剑？从前左卫门大哥用钩枪夺来一具执剑的魔偶，那魔偶和我们一起漂流到了此地，这恐怕是……没想到我作为大海盗船，昔日可是能与幕府一战的。那大肉丸，我不用了，现在带走。嗯，虽然想起来之后有点失落，现在我唯一有点担心的，希望那是我能感应到的。Also check and see if I can talk to Mirror Maiden.
Wow, she's really cute.比跑快吧，最后一处就在这个附近了吗？确实如此，具体的位置似乎就在海滩边那。这个海螺屋里倒是有很多木板，不过好像都不太像呢。难道是放在石头上的这个？这个是什么呀？把木片钉在两根木条上面，旁边乐器，这个吗？这个真的能敲出声音吗？在拿给大肉玩前，不如我们先试一试吧。感觉这个乐器也很久没有人保养了呢，这应该就是大肉丸身躯的最后一块碎片了吧，赶紧告诉他吧。你们回来了，怎么样，找到了吗？这的确是我最后一块碎片，不过哎呀，这是被装成应该是一个乐器，是吗？这让我想起我的伙伴，他们坐在滩边对着篝火。这乐器已经很久没有烧念料了。哎呀，没关系，反正也就是找到了回去的方法。This scene is in its own right being already memories of Going Merry in One Piece when Going Merry finally has to depart. 是呀，不过我变成了那个样子，把他们带到这里来已经很困难了，自然是没有办法陪他们一起回去了。知道他们平安无事，可真好呀。可是我虽然已经与他们告别，但是心里还是想着，要是我能和他们一起回去，要是我能和他们回去该多好啊！只要能和他们一起，无论多危险的地方，我都愿意与他们一起去。这世上还有那么多伟大的冒险还没一起经历，有那么多宝藏还没一起找到，我怎么就被留在这里，被他们抛在身后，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离开的背影。当想要哭泣的时候就笑，想要放弃的时候就坚持，这就是海上的生存之道。无论如何，这次多谢你们了。哎呀，让我想起了这些事。不过他们离开的时候好像把大部分宝藏都带走了。是呀是呀，这么说来，大肉丸感应到的，从某种意义上对大肉丸来说也是珍贵的宝藏呢。确实，真是令人惭愧，大恩大德无以回报，只能作为一艘船为两位聊尽犬马之劳。不过之后可能还有需要两位帮忙的时候，只要是大肉丸的委托，我们就会来帮忙的，对吧？那可真是太感谢了。两位要在这片海域航行的话，
就尽情驱策我吧。大肉丸之前不是说有事要找我们吗？我们就去找。So apparently it's not finished. Jesus Christ, there's so many missions, and I'm pretty sure Zakia was down here. So is she opening the door for me? Yeah, hey! Yes, she's in. Okay, so she's gonna ask me to open this door for her. Finally, he shows up.
sure that what I'm trying to do is open this thing, so I just need to... White screen, red and blue. Oh, 万事俱备。好好规划一下如何使用。比跑快吧。
Television. Before I did.四周自然的声音安逸，可以放心了。好，你想到些什么？都已经过去了那么几天，原来你还没忘记啊。九婴是风雅之物，时态最倒，实在让人难以启齿。四周自然的声音安逸，可以。好，你想到。是啊，这样一来也算是与他正式告别。放心，我和那时说的一样，我发自内心感激这机缘巧。谢谢你能这样说，能与你这样的良友相识，那就让我们重新回到眼前的风景中。四周自然的声音安逸。好，你想到些什么？起伏跌宕，却也不虚此行。北斗大姐头和船员们要是问起来，我就讲讲船铃和松鼠吧。至于新朋友们的故事，还是留在各自心中。一段旅途的结束，也是下一次旅程的开始。你对这一点是最有感受的吧？只要走在路上就好。和你一样，我也对未来充满了期待。飞比跑快吧？Can't let those 40 primos go away.烦请赐教。别担心，翻涌吧。呀，呀，哎，leave it here. Thank you for joining me. If you like this video, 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
I'll probably do the rest of it in spare time without recording it now that I've finished the story. Thanks. Bye.